才把你忘了，因为不甘心才苦苦撑着。其实我比谁都清楚，这没结果。我用千百种的方式去爱你，你只用一个借口拒绝。谁能告诉我，这到底是谁的错？如果上苍早已做了选择，今生和你相遇又是为何？难道上辈子我做了孽，你来惩罚我？我永远无法猜透你的想法，你也从来不说为什么。这次你走得那么坚决，还说别送了。